文殊师利是点者主，因法愿言：我今尽力来者，不可计较，为是罪苦六道众生，广设方便，尽力解脱，而我自身方成佛道。世尊呢，用文殊菩萨讲。 这个时阵呢，点者主因法愿，我今尽力来者，不可计较，为是罪苦六道众生，广设方便，尽力解脱，而我自身方成佛道。会使讲啊，世世生生，生生世世，拢是为着度众生啊。 咧是的，尽未来者，不可计较，已经经过来讲无数劫，罪苦六道众生，这罪苦六道众生啊，这是咱佛法名相，咱若无学道啊，诚少人会当深入什么这三界六道。 三界六道呢，是在讲何谓人，人的境界，人的层次。那人呢，属于啊六道里面的三善道，三善道。那另外有三恶道，三恶道就是地狱道、第六道。咱为佛经讲啊，这地面以下有八寒八热。 八寒八热，烈极苦之处，借以禁锢造之恶业的众生，故叫地狱。第二呢，叫恶鬼，恶鬼道，由于兼贪的业因，抱着激火焦焰、求死不得的鬼类，所机智之次，以言杂齿而不可见。 鬼道，鬼呢，鬼道呢有较特殊，其中还有一个无报鬼，就是所谓的鬼神。神。三呢是这个次生道，即这个禽兽所报生之次，在我们人道看得见，就所谓的牛、马、这个老虎、狮子，还有飞鸟。 还有我们最普遍的鸡、鸭、狗、猫，还有比较小的生物，小鱼、大鱼也是哈，就是鱼类、虾类、地虫，更小，蚊子、这个苍蝇，还有小小的小虫。我们讲三善道呢。 除了人道之外，还有一个阿修罗道，他常怀嗔恨心，而好斗争，但是呢，他福报非常大，就是大力神所生之次，以深山大者幽谷之中得离。那另外呢，这个是人道的阿修罗，还有天界的阿修罗，还有这个次生啊，有时候这个。 在海里面的这个阿修罗，也有地狱的阿修罗，还有那个阴界的阿修罗。讲到我们人道呢，就是这个须弥山一视天下，四大部洲人类所居住的地方。但是这四大部洲啊，分隔，没有神通的不能够互相得到。 像我们人啊，就生在我们现在的这个世界是在东南西北四大部洲的南边南瞻部洲。那有的呢，福报，我们南瞻部洲呢比较苦，有的呢是像长寿天一样，那个福报非常的大，而且寿命非常的长，
寿命非常的长。但是有得有失啊，在我们南瞻部洲虽然是比较苦，但是我们南瞻部洲得闻佛法，得闻佛法，有的呢这个长寿呢，但是报大，但是不闻佛法，不能够见佛。那第六呢，这个天界，那天界呢就分这个异界天、色界天，还有无色界天。那异界有6天，异界有6天，有欲望，但是很微薄，比我们人更微薄。越上面的天一层一层的天，越上面的天呢，那个这个欲就越来越淡，越来越淡。还有就是色界18天，我们讲四禅八定里面的这个4种定，四定。是在色界有分18层的天，以无色界的是空天，无色界连色相都没有，色界是没有欲望，无色界欲望也没有，色相也没有，也没有宫殿，就是那一点灵存佛，但是它有果实，还有法执记住，法执记住。我们这个如果没有学佛学到很微细的话，其实呢，就是有时候都会混在一起，就是说都差不多，其实是差很多，差很多。我们讲这些呢，都是在讲佛法的深要，这个都是一种理性的逻辑，而且有深度，不是世间人可以随随便便明白的。就是普通的学者、博士，他没有那个因缘来学习修行的话，他没有办法深入到这种非常理性的逻辑的一种概念里面，我们往往就会觉得说弄差不多。光是我们讲这个异界第2天我们就是像我们这一部经讲这个忉利天宫品，这个只是异界的第2天。那讲到这个无色界的这个天人，那整个修行跟那个境界。像我们普普通通的人界人道，根本就不可能去知道是怎么一个状况。在我们不知道的状况之下，真的有可能跟这个佛这个相比，觉得应该是一样，其实是不然。尤其是在我们的信仰上，常常都会有一个名词上的一种共用。就是神佛，礼敬神佛，还有呢就是仙佛，甚至就是我们因为随顺人间有一些这个经典的名词上在应用，就是佛叫大仙，有的叫做大神，讲大仙的比较多，大神的比较少，就是大仙。那讲大仙就是在讲佛。但事实上，你没有深入的修行跟明白，没有预言的话，我们往往根本不知道差别在哪。就讲浅显的，神28界，28层天，一层一层天的差别在哪里？这个都是很难明白，很难叙述。我们在前一阵子已经细说过，那可以知道，这个所谓的6道，就是生死轮回，它不断，生死轮回不断，所以不断的生，不断的死，所以我们也简称叫它叫做众生，众生的由来，它的解说其中之一呢，就是不断的生灭，不断的生死，所以呢叫做这个众生。那包括这个天人福报尽的时候一样，我们就用简单的这个开夸法来说，这28界天呢，就讲他的福报跟修这个禅定功力的修行一样的，他在享受。那最高层的无色界这个非非想之天最高次的，一样的就是说，他钱比较多，所以呢，他的寿命
可以达到8万大甲。那这个4天王篇是第一天，它的寿命就是500年。这样的话，这样去对这个去算，就是在想福报的这种实现性。有钱用较久，无钱用较短，因的程度、因的修行、因的想能力。但是呢，他们就是有福尽的一天，福不有尽，它就会坠落下来，坠落下来，所以才叫做3界6道，生死轮回不断。这是有漏，就像篮球的框框里面，球投进去，它会漏出来。就像一个碗破了，你装了水，它会漏尽，你的福会有小尽，这叫生灭，这有得有失。然后这个地藏王菩萨呢，就是为是最苦6道众生广摄方便尽令解脱。我们这些6道众生包括神，这个执着分别就是法执。这个怎么说都听不明白，怎么讲他都不能够清楚。除非今天你来学这个佛法，依这个佛法的经论，然后次第的、慢慢的去理解，才能够搞得清楚，为什么6道众生他是最苦的，包括那个有神通力，而且呢，我们都在祈求他们保护我们的这些神奇，为什么他们还算是最苦？最主要都是在告诉我们，福报尽了，你就会坠落，你就会往往3恶道是家乡，3善道是旅途。我们在世间很多有福报的人，讲到修行，会嗤之以鼻，会觉得我人过得这么好，你们都在讲这个受苦的众生，可是我不会觉得苦。我就以前讲过一个例子，我在公园有一个长者，到现在还是这样，福报很好，都70几岁了，很勇健，家中点而且家庭生活还很美满。在10多年前他就跟我讲，老师你讲的说讲咱这世间的自苦充满不过我袂感觉迄时伊安尼拢咧做公益，他老婆穿得很靓丽，然后都去跳，然后就是家庭生活很美满，所以要什么有什么，而且他福报大到现在，还是有铁工厂，还是在赚钱。这个往往就是一种受报，这个本身没有那么苦，所以我们这个学佛，这个富贵邪道就是说他没有苦的逼迫。那像我们有苦的逼迫，还有就是有智慧的人，他可以观无常，观春夏秋冬，他就知道要来修学，他就要来学道。有些人虽然自己富贵，但是看别人不富贵，他自己就会有感应。人为什么别人会苦，我自己可以安乐？那自己就会去寻找原因，然后会趋向这个了解真实的意义，这就是学道。学道只是要让我们了解真实的这个道理真理，我们明白事实的真相，都不离开什么叫做我，还有我们生活的环境。为什么我可以生活的这样的安乐？为什么别人不能？
难道别人真的是笨到喜欢出苦而不会想安乐吗？不是，所以他想得到安乐，而业报不能让他安乐。每一个人的家庭那个价值，在我们现世的话，所有的价值是一样的。怎么讲？你要的，你家钱多，孩子乖，这个有出路，头路好，事业好，咱呢食老身体搁健康，老翁老婆拢过活到老，家庭呢拢非常的亲密和谐，大部分就是这样。但是有的能够在某部分得愿，有的人呢很多这个项目都能够如愿，但是有的人呢，他都不能够如愿，安尼吵啦，而且就对啦，种种的代志安尼不顺，饥寒交迫，这个呢都有个人的过去的业报。我们知道过去的业报，这个就是一种智慧，不是讲心法才叫智慧。光知道这世间的前因后果，虽然是老生常谈，但是呢，它就是一种智慧。我们讲开悟，这就是开悟。开悟出为什么人家能好，为什么人不好？尤其是那些好的人，他不明其因，往往就是讲我搞读就是我搞。就人家讲，别人嘛搞，但是别人搞哦，但是就是赚无钱，袂当像你遮幸福。所以呢，有警觉性的人，有警觉性的人，就会怎样？居安思危，居安思危。在自己呢很安乐的时候呢，看到别人不安乐，他就要去追求那个原因。本师释迦牟尼佛，在他19岁的时候，他就是看到老病死，所以才会出宫殿去求道、去学道。为什么会老？为什么会死？为什么要出家？他要去寻找。那像我们这样来共修，《地藏本愿经》的依止，我们的共修，这经文是死，义理是活。咱以这种固定的这个经文，回讲，来看咱家己，就是讲，咱看地藏王菩萨在度六道的众生，咱即摆咱人，咱嘛六道的众生，经文写讲最苦的六道众生，像咱家己若是福报较好的人，你才会感受，你哪有苦，你哪有罪，如袂相应啊。但是呢，经文安尼写，都有伊深的这个义理。表象上的最苦，是在告诉你，就是讲，你虽然你若有福，像天人，像有福报的人，但是后壁伊就是安那，弄人真苦了随心。要安怎较会当圆满？这个就是地藏王菩萨常在我们身边，他广设方便，尽令解脱。有时候我们活在这世间，尤其是我们修行学道、修行学佛，我们往往比较能够敏感性的，不管是顺境，不管是逆境，往往我们都能够开悟。我们讲说，菩提无四次，烦恼次即是。咱若无迄种逆境烦恼的时阵就对了，咱毋知影啥物有这情。所以咱若伫烦恼的时阵，你家想，这就是方便。无透过吼，你不如意事往往就对了。咱会伤贪恋，伤贪爱，拢是顺境，拢是安乐境。咱讲要学道，其实介难，因为安怎
我就遮好势啊！我嘛是有咧找紧讲，咱若拢星期五来这里共修，我拢有去共修啊，所以就对我福报嘛真好啊，不是这样。所谓的方便呢，就是说，我们跟平常人一样，事项上都一样，会有顺境，会有逆境。然后当逆境来临的时候，学到就能够数上力。平时啊，我们自己这样的共修，我们就会得力。就是讲，有烦恼来的时阵，就是互你也不舒服。安奈安呢？有时候不是你个人的事情，而是在于你的家亲见识，让你造成你这个在心念上、心意上不舒服。我们就讲它是烦恼。那有时候是生活上我们遭遇到重大的挫折，个人的、你自己的，那也一样是一种烦恼。那都是要让你清醒，让你明白，这些事端会造成你烦恼障碍是什么？第一，直截了当就是着相，我们对境身心是必然。然后《金刚经》的良药就是无住身心。那我们着了这个相，我们离了这个相，当下就是清凉，当下就是菩提。有没有那种事端？有，非真实义。所以呢，我们当下不用别人，我们就是怎样自我疗伤。咱有伤口，咱敢要去互找外科甲咱治疗害？咱的心烦恼，咱是安怎治心的专家？咱学道就是像佛共款，佛道佛陀就是法。你对法的学习明了，法会造成我们心意识的障碍烦恼，我们自己就会怎样解脱？你透过你自己本身经历这人世，你就会有事项上的烦恼，然后你就是我今天伤风感冒，我就抓什么药来治疗伤风感冒。我今天着相，我就要离相。我因为分别而障碍我自己，我就放下。因为我的贪爱造成烦恼，你就怎样？你就弃掉健康。然后你自己会充满智慧，智慧就来自于你的经验，一次一次的让你能够清爽你自己的心意念，然后你的心意念一清爽，你自己本身我们常常讲，忍情那是真心诚意敢若食水的食喙边，食水的边一样的。当我们在修行，你当一个明白人，你活在这世间是不染尘，你不会被世间的好好坏坏而左右你自己的心意。人有这种功夫，这就是神通。人有这种功夫，你就是一种超越。所以我们要去明白，地藏王菩萨在哪里度我们，就在这里。他在文字上度最苦六道众生，写下来，广摄方便，尽令解脱，无一不是都是方便，再让我们自己本身解脱我们自身。然后我们自身呢一解脱，方成佛道。佛道就是解脱道，你自己没有束缚，佛道就是解脱，那就是离苦得乐。话是咧讲地藏王菩萨安怎利益众生，安怎度脱家己。地藏王菩萨就是你的心，你的心地就是地藏王菩萨。你的心地若是清佮灵，安尼你就是地藏王菩萨，咧度家己，互家己就对啦，是一种的超越。是一种的解脱，本无束缚，本无束缚，何用解脱？这句话就是解脱之要。再讲一次，无明本无，招感本无，烦恼本无，当下即是解脱。你知影安尼，这就是良药。咱知影安尼的代志，安尼的义理，安尼就会去对治咱的执着。会去对治咱的分别，人安尼的生活，你耐得了苦，苦过真苦，是安人甘愿去食，因为伊感觉伊清凉。
伊食苦，啊食着安尼啦，苦甘啊苦甘，安尼真好食。啊，咱咧食苦，就是感觉讲安那无事，吃苦啊没事，那个是天大的神通。无钱嘛，真好过日。咱看着古人啊，肌肉像，一瓢饮，一啖食，连话不改其笑。迄人的是个心智，拢是安那，咱家己。天下人拢负我，啊，世间人无一个对我好的啦。这是你自己做思想。天下人本无，你嘛无。何来即句讲天下人拢负我？这叫做法执，吼，我执，拢总执。啊，咱若知影讲，啊，本无天下人，本无我，啊，一切的事会当随缘就对啦。安尼是积极自在，这叫积极自在，这叫智慧。我们在向上，或许今天又严又缓，或许明天啊又热又喜，但是能够相信吗？咱安尼结婚，无你无用啦，安尼嫁娶啦，安足欢喜啦，一个月就结束。明年敢有搁嫁娶？无啦，一世人嘛，甲嫁娶一届，互你做新娘、做新郎嘛，较一届，啊，搁煞。咱逐冬拢咧过年，过年迄一个月，啊，咱搁休困。啊，真紧嘞，即马搁要食复活节，会早。啊，时间啊，真的是说实在的，我们这个时代太幸福了。所以呢，咱在时令上的对了，过得哈真的是很有劲。要食复活节，等下食三二节的润饼粿，将来要食复活节，要搁看划龙舟。啊，来着搁准备安那7月，食7月，咱即个时势吼，请7月吼食中原的吼，还是食7月底，足济寺庙啊，搁有咧即种习俗。啊，搁来就是8月10号，啊来就是要准备，咱啊，中国迄个咱台湾还搁一个双十节，国庆，啊来就是要过新年。哦，一年到头哈，那个时令节日哈，都充满，我们过日子好像啊又快又好。可是家中如果有事的，那过日子啊。真正吼如针扎，逐日就安尼度日如年。啊，所以讲，伫迄个无色界天的飞飞上处天，伊的寿命8万大条，其实是快得不得了。那好日子在过，不要讲灰，真的是像光速一样，瞬间就过去了。8万大千就瞬间就过去。我记得啊，我常常看着陆，我还是孩提的时候，这一下子已经这样的年岁，真的往往啊，对啊，时光如梭，瞬间就过去。那我们今天来学到，你就可以去超越，你可以去明白。我们不是死在这个经文里面，而是这个经文，它最重要的一个目的是什么？教醒我们。它是教醒我们。有没有六道众生？有。真实吗？没有。有没有这种实令？有。真实吗？没有。为什么？因为我们活着都是活在每一个当下的那个1秒钟，活在当下的那一个刹那，那个刹那，你如果不把它相续的时候，这就活了。因为我们把它相续，那我们把它相续了，我们明白了那个有真实吗？不真实，这叫智慧，那个叫做让活在这人世间，但是我们就是大菩萨。地藏王菩萨的视线就是他的法门，地藏就是心地宝藏。你要销归你的心地宝藏，你就是地藏王菩萨。
生。你不但是你在修你自己，而且你是在度众生，而且你这样的过日子，你就是在度人。你要一直不执着，你不用去度人，你就是在度人。你去包容别人，别人就会跟你学习。所以这个经文呢，只要你知道文是这样，但是义理呢，它是在理在此，文在此，义在彼。阿弥陀佛。